家早上好，今天是万恶的周一，看外面依旧雾蒙蒙的样子，完美的印证了我现在的心情。昨天虽然是周日，但是因为我们这周有两个 presentation 要 do 嘛，所以就临 do 抱佛脚，在 Starbucks 整整待了一天。然后昨天晚上感觉自己完全崩溃了，就坐在那儿嗷嗷大哭，所以就导致了今天早上眼睛肿得跟青蛙一样。但是唯一一个好处就是在 Starbucks 竟然可以 free refill， 如果你点了 regular 的 coffee 啊、lemonade iced tea 啊，或者是 black tea 啊，都可以 free refill 的，只要你是下载了自那个 Starbucks 的 app， 前提是你不能离开这一家 Starbucks， 你一定要坐在里面驻足一天，喝够它的 refill。这也算是对自己在 Starbucks 待了一天的奖励吧。那我现在就要去学校了，刚出门还在下雨，出了地铁就变成雪了啊！估计今天肯定要积不少的雪吧。经历了漫长的一天，我终于可以回家了，因为早上不是下雨吗，然后晚上又降温了，现在路上都冻着了，就是冻雨嘛，特别特别的滑。看这个板上早上下的雨浇上去之后全都冻成一小块一小块的了，就从那个坡上走下来，这一路上都要命的。我现在就想赶紧回家，然后能吃上一口热乎的饭。我们俩估计今天晚上就 Uber Eat 了。晚上订的啥？哇，你的包好大呀。黄大叔给我点了一个 burrito bowl， 超重，我感觉这个 bowl 得有个3斤5斤的，特别沉。然后还有一个 guacamole 加上 chips， 这是黄小厨的 burrito， 感觉这 burrito 跟我的小胳膊一样大了呢。哇，这是什么呀？这粉不拉几的是啥？ Pico 的 onion。 Pico 的 onion， 然后有 corn， 还有什么？有 chips， crushed chips， 然后 jalapeno。 嗯，这是 Pico 的 jalapeno。 哦，有 beans， 有 rice。 哦，下面的就是肉了。嗯呀，看着还不错呀。是吗？我们俩都超爱 guacamole 的。他家的 guacamole 好吃吗？挺好吃的。唉，我这会儿已经完全困到不行了，眼睛都睁不开了，然后走在路上我都不知道我在干嘛，但是我还有好多东西要复习啊，所以买了一杯超大的咖啡，希望能精神一点。现在要去找黄小厨了，他在 lab 等着我。我们现在去酿给黄小厨的电脑买件衣裳，不然天天总裸奔，黄小厨都不舍得用。我感觉站着都能睡着了。看这只喵，这就是我现在对 final 的状态。刚才看了个电脑包，竟然要80，我俩吓得得赶紧出来了。这会儿没有饭店开门，我们俩毫无创意的又要去吃粉了。估计大家看都看烦了吧，我俩还没有吃腻。看我们嗦粉小达人黄小厨今天换了，他要的是辣粉，酸辣粉，对吧？看我要的生牛肉粉。现在是晚上7:30，我俩太饿了，然后就开车准备去 Wendy's 买个外卖吃，然后顺道就带着卷福出来溜达溜达。高兴吗，卷福？卷福好高兴的，一只终于能看见外面世界的狗子，而且还不用受冻。哎呦，马上就轮到我们了。我俩学着习，突然就特别想吃炸薯条。是谁想吃？你。我才不想吃。我想吃洋葱圈。那你也没有要呀？忘了，我一会儿再换。洋葱圈。哎呀，前面这老大哥为啥这么慢？他饭没了，不能让人不让人拿东西就走了。哎，卷福该洗澡，你看这毛一绺一绺的大油头，再忍忍啊。等到这周末就给你洗个澡，到我们喽。Hi， can I change one of the fries to onion rings？ To what？ To onion rings。We don't have onion rings。Oh， we don't have onion。Okay。嗯，没事，至少吃到薯条了呀。Thank you。你在这儿吗？
Thank you. 小夫，你看见外面有只大狗了吗？吵架，跟小朋友和睦相处，这脾气跟谁学的？下来，认错。今天早上我们俩谁都不想做早饭，然后就来家旁边的阿罗蒙 Coco 吃了。这是我家附近的唯一一个早餐店。Thank you. 上一次我吃的是这个 Atlantic Wrap， 里面就是有熏的三文啊，再加上炒的蛋呀、啊，反正尝着挺好吃。先来杯咖啡。看黄小厨还没睡醒的样子，被我一大早叫醒了出来吃早餐，老不乐意了，是不是？今天上饭速度超快，看我的 Morning Wrap。里面这是厚切的三文，有洋葱，还有一个这不知道什么的酸豆子，还有西红柿鸡蛋。今天的鸡蛋炒的好像有点老了。这就是 hash brown， 还有两片水果。黄小厨要的就是 classic 的早餐，就是各种的香肠啊、bacon 啊，再加上 toast， 最关键的就是两个煎蛋。超开心可以吃饭了，耶 ！Morning， 大家早上好，今天是星期四了，我又要去上班了。我已经连着三四天都是凌晨两点睡的，然后我路上竟然发现了一只冻僵了的猫，这怎么办呀？这我应该。怎么办呀？我完全都硬了，我去找个人问问吧。I think it's dead already. So do you know how am I supposed to do? Just leave it here? Or someone? You can call the city. 311. Yeah, they're gonna take care of it. Yeah, I think so. Okay. Or they will tell you what to do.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刚才那个小哥哥说让我打电话给 CT， 就是311，然后估计 CT 的人会来处理这个尸体吧。啊，我现在觉得好难过啊！我要给 CT 打个电话先。我刚才已经打过电话了，然后把地址报下来了。他们说一会儿就派人来处理，因为我要去上班，所以估计也不能一直待在那儿了。我就把尸体稍微挪在了路边，我怕别人踢着它。一大早弄得我差点就累奔了。我今天早上戴了个帽子，因为昨天晚上睡太晚了，没来得及洗头，然后头发超级无敌的巨油。今天上班也不能顶着一个大油头去见大家呀。唉，希望猫猫的尸体能早点被处理吧。就这样。你看我干啥？透露。Hello。咱俩竟然同步的说 Hello 哎。今天我看你要开始的样子。吃啥呀？又开始这个话题了。吃吗？吃呗。好吧，我们随意的决定了，那就吃大阿姨吧。大名鼎鼎的大阿姨，旁边就是粉儿。东北大拉皮儿，现在由东北人黄小厨来为大家展示如何拌。这麻酱好厚重。大拉皮儿，嗯，来扔了。你看我新的口红色系，东北拉皮儿色。看这香菇炖鸡里面有什么哈？鸡肉块还有香菇，这是不是好废话？第三道菜，海鲜砂锅，是吧？我超爱吃莲菜的，尤其是夏天的时候凉拌莲菜，哇，简直是人间美味，好吃。刚吃饱出来就又下雪了，我们俩竟然不可思议的把三个菜都吃光了。
我没吃多少，我没吃多少。我也没吃多少，我也没吃多少。我们来给大家一打个分吧，如果满分十分，你给他打多少？先别说，我们俩一块说，三二一说，三二一，八分，差不多。嗯，差不多，差不多。早上那只猫猫已经被处理了，这边已经没有了，至少它应该能去一个暖和点的地方了吧。嗯，猫猫在天上好好待着哟，祝你幸福。看我喜悦的笑容，我已经考完试了，今天是最后一门，终于把考试全都考完了。今天我们 lab 有两个活动，一个是 Secret Santa， 就是我们 lab 里面每个人都各自抽一个名字，然后就给那个人准备一个 Secret Gift， 然后收礼物的人都不知道是谁给你准备的礼物，我也不知道谁会给我礼物，也不知道我会收到什么礼物，所以超级期待。然后交换完礼物之后，我们还有一个 party， 就要去一个 bar， 然后一起吃饭，好开心呀！现在各种喜悦无法用语言来表达了。这就是我们 Secret Santa 放礼物的地方了。看我的礼物，每个人把礼物先放这儿，然后把名字标上，一会儿就可以来 pick up gift。我的礼物还没有在，一会儿再来看。哇哦！Oh, I saw both. Maria, Kim, Zabi. This is mine. Wow, Cheryl, you got the largest one. I know this. This is from Cheryl. This is for me. Ah, the bag. 这是我的。No.一会儿就可以看了，我要拿我的礼物了。Are you excited right now? Are you excited right now? Excited right now? Everyone is excited. Are you filming this entire thing? Yeah, I'm trying. Hey, 大家好。Hello. 大家好。Your face looks so big. Are we going this way or that way? We'll go this way first. No. 我们现在就要一起去 bar 了，然后开始我们的 pre-Christmas party。我们到了。这个乐队吗？That's great. I wanna order something to drink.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我点了一杯 mojito. Cheers. Cheers. It's really good right now.我点了一个 taco， 哇，看着巨好吃。Cheryl， 你点的什么？Pizza margarita。哇 ，How's your mozzarella？ It's really good. Good. 我们现在要开礼物了。One hat for a woman who wears many hats. That's very sweet. This is super heavy, by the way. Souvenir. Do we have to get the gas? Yeah. Yeah. Okay, we have to give it back because I'm gonna get better about online. Seriously, give it back. Better online. These are fantastic. What are we talking about? These are all I do with all my time, right? Like, yeah. I don't actually do a job.
Chen, is it you? I don't know. I just heard my name. I just heard my name. No, it wasn't you. You're sure? I guess you. Why? Why? You don't get. Was it you? Yeah, it's me. You're welcome. Thank you so much. Yeah, thank you. Thank you. It's a dog friendship. From my dog to your dog. Oh, thank you. Yeah. Dogs. Yeah, your dogs. Yeah. That's great. Thank you. Yeah, you're welcome. Boarding? Oh, yeah. Then I guess this person should be in our lap. And hers? Not you? No, you think I could buy that. Is it from Sammy? Hello， 大家，我已经到家了。今天晚上玩的超级的开心，感觉自己特别的幸运，能遇见这一帮子天南地北的小伙伴。虽然我这会儿已经累屁了，但是黄小厨在准备火锅，我就超级无敌的兴奋。这就是我的一周，祝大家周末愉快啦！我们下周再见。
我要吃火锅了，拜拜。嗯。